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广州的白云区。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大工地，这里就是广州新火车站的建设工地，也是传说中中国在建最大的火车站。据说这个火车站建成以后呢，将超越美国纽约中央火车站，成为世界上最大的火车站。目前这个火车站仍在如火如荼的建设当中，它的名字叫做广州白云站。广州白云站位于广州火车站的北面，与广州火车站的直线距离大约5公里。广州白云火车站是“十三五”铁路规划的重要项目，未来这里将被打造成一个大型的综合交通枢纽，以普速列车为主，高铁城际为辅。另外还配套了公交枢纽站、长途汽车站、出租车停车场、网约车停车场、旅游大巴停车场。下面给大家看一下它建成以后的效果图，真的非常的漂亮。这个白云火车站建成以后呢，将承接广州火车站、广州东站的全部普速列车，而广州火车站将升级改造变成高铁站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建设工地真的非常壮观。广州白云站总投资440亿，总面积达到了1140万平方米，相当于30个天安门广场的大小。目前亚洲最大的火车站是广州南站，广州白云站比它大50倍。广州白云站也被称为广州新火车站，它的设计师是英国著名的建筑设计师泰瑞法瑞。整个车站的设计为15站台28米高，基本上都是高架设计。这里不仅连接我国很多城市的铁路，未来将有7条地铁线路经过这里，而且还有4条高速公路直通站内，所以无论是当地人还是外地游客，来到广州白云站都是非常的方便。同时这里也会缓解广州其他火车站的客运压力。目前世界上最大的火车站是美国纽约中央火车站，这一纪录已经保持了100多年无人超越。在我们看到这个广州白云站，未来建成以后将一举超越美国纽约中央火车站，成为世界上最大的火车站了。未来我们一起来见证这一奇迹的诞生。好了，今天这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里了。